欢迎大家继续赏96年世界花样滑冰锦标赛。接下来的表演项目是冰上舞蹈的项目，这一次得到第二名的选手。 来自俄罗斯的克里洛娃跟奥香夫。这次的1996年世界花样滑冰锦标赛，因为水准相当之高，所以呢，冠军从第二名的差距是非常非常小的。我们来看一下这第二名跟第一名究竟差距有多少。 这一对组合呢，在去年这个赛事呢，他们是得到第5名，而今年能够得到第2名，那证明他们今年的发挥的确是相当不错。这对组合在今年的欧洲锦标赛同样也是得到了第2名。 非常优越的舞蹈，这一次得到冰上舞蹈第2名，俄罗斯的选手克里洛娃跟奥香夫，在这一次赛事得到第2名，而且在今年也是欧洲锦标赛的第2名。这位俄罗斯选手诺里克里洛娃跟奥香夫。 刚才也是演出了一场非常精彩的舞蹈。
欣赏刚才一些精彩的舞蹈片段。在这一次冰上舞蹈项目得到第二名。